今天想逛钻机去，回家才钻。Hello， 今天出门逛 Target， 就正好就是在 CD 的那块区域有看到 Twice 这次的新专，我就买了一包回来。它那个架子上只有蓝色的这一把，然后正好蓝色也是我比较喜欢的造型的那一把，所以我们今天来开箱。而且我已经循环听了一个月的 Top Guy Top，所以就买张专辑来支持一下我们的漂亮美美们。这次我看一下配置，也是有蛮多小卡的，就会拆出萨娜还有娜莲。我们来敲一下，还是老规矩，突破开关。这有一个小孔，这次也是有他给一张特点卡。我们先来看，看一下，黄色这个真的很好看，就是很夏天的感觉。然后是 CD 盘，这个盒子里就是小卡的。然后这张是大海报，这张卡是他这次的特点卡，是多型的风不服，是一个对象。然后粘贴是我们脸那样的，这个小卡我已经看到了，它卡位后面都有签名。 OK， 好，这次我妈又赌对了。我潘里德是我们的摸摸，我们来看小卡，紫鱼的。然后定盐这张卡是我很想要的，这一张就是我们桑娜拿着电话这张，然后是海英的，这张是那脸，我们脸兔子脸，我有看过网上就说兔子脸是大家的梦境。这一张是这张也是彩音，就是那这一张应该是 Target 的特点卡，我选的这张小卡是麦子一姐小卡，
我们俩这应该算是明信片吧，也是发的。然后这一小包也是咱们就是说，又是美美的拆到梦想卡的一天。这最近的手气真的是可以。然后一会儿给小卡套个卡模。铁桑塔祭祖师特点卡。